嘿，你们好哦！今天的题目是他何时表达心意哈？那我们今天再来继续为你捕捉恋人的讯号，然后你去回忆一下有没有重复的讯息出现后。那这是今天的3张牌，给你们一些时间来观看选择。好，如果你需要看久一点，记得按下暂停哦。那我们不啰嗦就开始喽。好，那我们就从选择1号牌的朋友开始哦。今天的题目是他何时会表达心意？哦，这个应该会比较着重在时间点上面的了。我们来以这个趋势来做捕捉哈，我尽可能的帮你捕捉那个流程了哈，然后你再感受一下，哎，哦，记得每次到之后都会提醒哈，记得留意一下不同的题目、不同的影片里面重复出现的讯息哦。哦，因为每一个人会听到的重复讯息不太一样哈。来，看第一张，33是个，我觉得他在，我觉得他在布局这一件事情，布局他要跟你表达他对你喜欢的这一件事。为何说要布局？因为他有一点点在心里设想着，那可能会是个什么样的场景，然后什么样的环境，然后什么样的状况。所以我目前从这张就可以大概抓到这一个人在做事上面比较务实，比较有规划，比较小心，但节奏会偏慢哦，节奏算偏慢的。呃，因为这一个土能量它的力道很弱，也可以说它也算力道很远啦。所以距离你会明确到他告白的这一个点我觉得它并不是在近期会跑出来的一个状况啦。哦，来直接帮你看了啊，因为我们说2张啊，它自己掉了啊，那我们来看，呃，通常我认一号牌无论出在哪一个位置了，我都觉得他都在讲说随时随地啦。他的意思是说，他每次靠近你的时候都有可能会跟你告白了，所以他应该在某方面来说，如果有一种随机的不错的契机点一出来说，他还是会当下会告白，他可能会舍弃很多他已经准备好的。但我觉得这个能量偏落到这里下来我觉得它不是一个很直爽的东西。哦，来，我再看这个，月亮是33，在 April 吗？是3吗？2个月内吗？好啦，这里有特别觉得2个月内应该会有一点比较明确的表示，但因为我还是觉得这个讯息不强。通常不强的时候，那个不确定感会一直很打扰着我来，我看一下这里，我看一下它这里可能会给的一个排顺序的能量好，他大概知道他要怎么表达啦，他大概知道怎么表达，然后他在自己各方面其实也蛮有自信的。可是因为他对你的了解程度，我觉得还不够高好，你们的关系可能还要进阶到某一个程度之后，你会慢慢发现他的好的时候，我觉得他会在那一个时候会比较表达的比较清楚啦。所以从这里可以看得出来，除了他有设想的那个局面之外，我觉得你们的关系还没有好到那一个他可以自然而然的在跟你的对谈里面就轻松的把他喜欢对你的表达讲出来，所以你跟他也许算应该已经是朋友了，可是他还是属于一种间接式的朋友，就是说跟你最好的朋友的朋友，他可能每次他可能要见到你，他可能不会
自己约你，他都是跟着大家一起出去的时候才能够见到你哈，他跟你没有一个直接的联系关系哈。没错，你看这里都是哈，再往下翻都是需要有一个间接的，然后还需要花一些时间来去培养你们的关系之后，才能够造成那个熟悉感哈。那这里是这样子走的，那就是可能基本上要到他跟你告白的话，还有一段相处时间哦。好，那这里讯息到这啊，来看一下他现在的状况。哦，好，这个位置让我产生一个小小的疑惑，为什么我觉得他跟你的工作上关系有一个连结？看一下，也还好啊。那可能是他自己的。他现在他自己事业工作那一边有进入一个很忙碌的状况了哈。那他要走进你的时间距离跟物理上实际上有什么事情的距离跟这个有点搭配，然后就是还没有马上，所以他跟你见面出现在你面前的频率并不高，他不是一个随时都可以出现在你，不会常出现在你面前的人。这里都有一个初始，因为初始能量都很强，还有一些阻挡哈。我觉得选择1号牌的朋友，我觉得他抓的有点早了。所以这一条线你可以再放着，再持续看一下讯息有没有一些重复的。我跟你大略的讲一下哈，这个人是你生活中的一个朋友的朋友，然后他也不算很新，他很常出现，只是他对你的感情各方面的表达都还在很初步阶段。他自己内心对你的喜欢有呈现了吗？有，然后他还在找一些路径，找一些方法哈。这里有在说哈。他还是必须需要他的朋友来当成一个桥梁，才能够见到你，然后在每一次，他会去跟你搭话，来建立比较好的感觉，好，然后他会意识到，他会开始意识到你已经发现他的好了，跟他有比较深入的了解之后，他才会慢慢的展现对你的喜欢，让你知道他其实对你有特别的意思。现在他还在属于一种保守的状态，不会往那里去讲不会往那里去表现，所以实际上他离你算远。但是不算陌生，来，都是一些很出奇的啦，那这个算是有一些分叉点目前这里是有在说他工作上有一些分心就是说他的人际关系圈，他有需要一些专注点，不在你这个角度里，他必须要先处理一下他范围里的，所以他在人际关系处理的一个能量啊，什么各方面。会让他会减少出现在你面前的机会，这是一个概念哈。等一下，我觉得这里还是有一些特别的。的确还是这个哈，会分心，然后会有别的交际应酬，他需要去应付啦。那近期我觉得他出现在你面前，跟你的朋友一起出去，然后他会出现的次数有先减缓，但是这里看得出来后面。时间再往下走，就会你们两个的能量就有一个比较好的联系了，一个比较好的连接，但是还是要靠你们的聊天，好，你们的互动，你们的聊天会比较能够发现。先不讲你啦，就讲你在他身上看到什么了，就不讲他在你身上看到什么，就是。还需要有一些互动聊天，你才会慢慢发现这个人还不错。现在就是还没有这个部分，那就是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是，他也没有特别去强调或展现他不错的那一面，因为在他心里，他也觉得他现在离你很远，他也不太，我觉得他不会装熟，他也不会很主动的来跟你聊天，让你跟他变得更熟，他都是属于一种被动啊、间接的方式。在这一个人际关系里啦，在这方面，我觉得他偏害羞了，他偏害羞，他应该要再更主动去跟你讲，可是他好像没有做到
来，我先把这两个翻，我觉得应该还有别的东西可以翻，我先把这两个。你看哦，光是逝者牌出现几个1、2、3，好，这里又出有没有1？好，只能说都还在非常初期，这份感情的初期还不是爱情发芽的初期哦，它只是这份关系开始的初期哦，好，所以还需要再走一段时间哈。那金币8出来2、3次了哈，那它也在暗示的时间是需要等待的，还有需要他去慢慢琢磨、慢慢加分、慢慢变得更熟悉哈。他也需要做到一些这个部分的事情啦。哦，那没办法哦，这些都是需要花一些时间等待的啦哈。好，sorry，它这里画面有一些反光哈，因为我有点看不到图哦，所以旁边有些打光，所以会有一些反光哈，真抱歉。来，好，接下来再看一下哈，有没有一些分支的讯息？我看一下哪里可以补齐，因为它有一些可以突破，有一些突破点的讯号，然后就是在这里哈。这是核心嘛？核心的力量不强，可是它这里过来哈，它可以找到一些你们的后来的吸引力，后来交集点哈，后来关系的提升的窍门，然后用什么方式沟通哈，然后窍门打开之后呢，会有一些蛮不错的上升的力量，然后再奠定你们两个关系的基础了。它有一些连续的动作哈，我可以把它一个翻出来，我们一个个解释看看。来，我们先从这个部分的吸引力的地方翻出来。然后再看交集点，哦，然后再看这个，再看这里，看这里，再看这里，好，这个连续哈，牌面上是比较乱了哈，但我一一解释了哈，你们没有很明白这个牌阵也没有关系哈，我一一解释就好了。那你们应该会在谈论到工作的项目的时候，会互相有比较有吸引力了哈。然后它也还有可能会创造你们两个工作上面的合作关系或协力关系，就是你们会的东西可以互相帮忙跟互补了。好，那我还是觉得你们两个人的交集会是在一些比较未来的方向的。哦，你们会在谈论里面会讲到比较远的地方，讲这是你们两个关系的切入点。从这里，我觉得前半部不太适合直接聊感情的。我希望他能够意识到，你们的关系一开始在定位上，好像要开始奠定那个基础，都不是直接就把互相喜欢，他喜欢你这个东西讲出来。我觉得你对他的观感，哈，从这边可以看出来，你对他的观感好像你其实没有觉得你跟他会有爱情的可能，甚至往那边都没有想到。那这里哈，宝剑皇后，我觉得她提示了一件事情是。你们除了未来的方向、未来的价值观，那些聊天会聊到一些有交集的地方之外，好像对于人事物的观感、生活的处理方式，一些 street smart 的地方也有契合哈，就是撇开了人际工作或什么哈，工作很强很优秀这部分先撇开，要讲的是你们对于，我觉得就讲人际关系好了的处理手段、处理手腕哈、处理的细腻度、厚道啊、礼貌啊，哈，这方面会比较有交集。那我偷偷说，当你们两个互相讲一些别人的八卦的时候，表示你们开始比较亲近了啦。我要讲的比较再更粗浅一点，比较好懂哈。然后到这个阶段之后，你们彼此的默契出来，然后你们就会开始有种交换意见。好，我现在跟你讲的是，这个人慢慢浮现在你眼前的是一个流程哦。你之所以要知道这件事情是，它会让你在那个时候出现的，你会察觉是这个人要浮现出来了。
他现在还没有要那么明确浮现出来，所以我再告诉你那个流程。当你跟这个人开始有一些关系变好了嘛，然后聊天有开始聊一些垃圾的东西，拉一拉杂的八卦的东西，这个时候，然后他会牵涉到你们两个对未来的价值观、对人际关系的处理的方式都会很雷同，然后会很有默契。那在这个情况开始出现的时候呢，你们之间就会有一个属于你们自己的世界被建立起来。那个往爱情方向、往恋人方向的门大概就打开了。那从这开始打开之后，你们相处就会开始有一些舒适感会跑出来，因为各种能量都变得很契合了嘛。然后他就会显化什么？显化你们自己的约会、自己的旅游，或是自己的小见面这样子。因为你们想要聊天，想要聊更多。那在这些东西吸引力的形成之下呢，那个水能量就开始会偏重，会变重，就会喷发出来哈。因为它在这里，它骑士圣杯，它讲的是一种关系到了某种饱和状态的时候的扬升，它用骑士圣杯来转化，表示你们的关系开始变好了，什么东西都能调的时候，它会有一个很强的爱情能量就要上升了，它会直接进入到爱情的关系里，然后到那个时候，你们就开始讨论到爱情的价值观，这会达成一种很强烈的共识。到这里，就会变成你们对爱情的共识、爱情的节奏、爱情的价值观、想法各方面概念很相近的时候，我觉得那个就是他会跟你告白的时间，会跟你表达非常清楚他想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了。因为那个时候，对于爱情价值观、未来想跟恋人在一起的时候，后来说结婚或什么各方生小孩这种议题开始讨论出来的时候，那就表示你们的基石已经是稳固。到那个时候，他就会比较明确的跟你表达他对你的在意或是对你的喜欢。这整个流程目前看起来节奏是这样了哈。那我来看一下，其中还是会有一些很特别的东西了哈。我看一下3张牌。我翻还是有照我的牌阵翻哈，只是我就不排整齐，我只是先翻出来，我再一个一个解释哈。那你们会到了彼此有感觉的时候，会一直处在对彼此的能力啊、表现啊、工作各方面个人世界的会有一种欣赏状态，因为好像彼此都有点做不太到对方擅长的事情，所以从这里可以看出来，其实你们两个应该算是不同工作性质，还算有点不同哦，还算有点距离哦，所以你们仰望彼此的优秀的距离还蛮远的，因为好像太不一样了哈，只能够欣赏对方所分享出来的一些成果啦，没有办法给意见哈，没有办法互相帮忙这样子。那这个点在务实上、生活上算是一个还不错的基础啦，至少看得出来对方的优秀，虽然自己不太懂优秀在哪里，但是知道对方好像做得蛮好的，彼此上就是都会这样子。那至于两个人的一些坏毛病的共通点会在你们两个互相靠近的时候会互相检视啦。有一个东西叫做有点太在乎自己的经验所带来的心得，它会让你们有一点点眼盲，看事情会有一些盲点那这一件事情要在你们两个慢慢跟比较近的时候，能够什么东西都聊的时候，要互相提醒因为这个方面两个人都有，然后是彼此的一些镜子啦，其实算是有一些彼此的镜子。然后这边要小心你们这一组可能会因为太不一样了，所以在某一些话题里面的时候，会因为想法有点太不一样，因为来自不同的背景，来自不同的专业，所以对分析事情的能力的角度会太不一样的时候，会误导你们的关系是所谓的不合适，或是没有达到共识。其实不是，这里我看一下，这里其实有讲你们要看重的是你们的非常不一样，其实是一个非常高度的互补，那就表示你所不理解的视野，你所不理解的知识，所谓学习的知识，对方有，对方能够补足你，但是也因为这样，它也会成为一种阻碍，它会变成是一种感性上会觉得好像对方不理解自己，可是因为他本来就不会理解。其实你们这个关系我觉得理解对方这件事情好像没摆那么重要，重要的是知道对方做什么就可以了，知道比理解再更前面一点。
要保持着去欣赏对方有跟自己有多不一样这一件事情。我想现在你还没有感觉到，可是对方他现在的处境他应该有感觉到，所以他跟你拉开这么远，我大概明白他的理由，因为他的不了解，他不了解你的作风作为，甚至你语言的模组，他似乎觉得他很靠近你的时候，他也不一定会接得住，懂吗？但是很奇妙的哈，从这里哈，反而也是从工作上面去聊天的时候，才发现说彼此的不同，在某方面好像可以激荡出一些新的创意，还可以在某些很特别的地方、很难以行动的地方、很不擅长的地方，还能够互相帮忙。所以你们就开始展开了一些自己的话题，因为亲近起来、接近起来，在工作上有一些共同话题之后，开始延伸出别的话题，才会扬升到我这边说的，进入到爱情的到共同爱情那个，因为你们算是开始习惯了彼此的不同，所以到后面要进入有感情的状态前，就已经知道对方跟自己很不一样，所以聆听，知道对方的想法。不一定要到理解，不一定要到接受，但是至少知道对方的想法这件事情，你们已经习惯到知道有可能要跟一个很多地方都跟自己完全不一样的人在一起。那为何这样子不一样还要一起？因为其实这里有很多能量都是一个饱和的、和谐的能量，这里、这里、这里，然后这些能量都有祝福。其实这3张是3张连续好牌，它是属于一种可显化的爱情的一个路径。那所以你们的不一样，你们的想法不同，这一点在互补的位置被表达出来了，就表示说，当你们明白你们的不同其实是在补足自己的缺陷，跟帮忙观察你无法观察到的视角，那就会变成一个很高度的互补，那就会变成你们两个在一起很重要的基石。所以当你们在讨论未来，爱情或什么的时候，为何能讨论起来？因为你们已经彼此互相听到很多从来没听过的角度、语言、方向跟意见了，而且在这个路径上也开始觉得好像很有用。好，彼此都觉得这是你们感情发展开始。所以回来哈，这个人虽然要到这个程度还要一段时间，但他有在慢慢的靠近中，因为他应该已经比我们更了解你们的不同，然后他也欣赏了那个不同，所以我才前面一直在说，他一直在找一个方法，找一个他的规划，说要怎么让你知道。也许他也在安排一个路径，他可能会觉得说，要先做到这里，要先做到这里，先做到这里，先做到这里，然后慢慢的跟你的关系亲近之后，可能才有后面的事情能做了哈。所以我才大致看得出来为什么逝者牌这么多，因为这题要把你们推到彼此喜欢的那一个节点，难度颇高的。难度颇高的，它不是一拍即合的，但是它有后市看涨的感觉，因为选爱情、选生活是一个顺序了哈。到后来，当你们逐步或是你个人开始逐步觉得两个人在一起，你比较偏重在选生活的时候，那这个人的出现跟他的能耐在互补的这个价值上，就会变得很好用，彼此都会很好用。好，大致上这份关系是这样了哈。刚刚前面有翻嘛哈，大概2-3个月内，它会有一些比较明确的靠近，我觉得会有比较明确的靠近。应该这一份靠近会让你有比较在意这个人的存在感，我觉得至少会做到这点。好，来，我们来看一下他的其他的内在个性的部分哈。好，好哈，那他的内在个性的部分的话，我觉得他其实是一个想事情是有点理想化的，但也有一点过度理想化的人。当他开始接近你的时候，是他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他就已经想到未来两个人在一起的一个状况了，然后他会尽力的去实践出来。
哦，所以他不会在早期看到你觉得你们的很不同，或是距离很远就已经觉得可以放弃，他不是这样哈。那他在跟你相处的时候，他还是会更加的去理想化你们的关系的未来的发展。所以遇到挫折感或者什么，他还是会找到更好的路径走啦。所以放心，他不算是会中途放弃，他会慢慢的就浮现出来哈。看来这件事情是确定的了哦。那这个，因为他的个性会觉得说，他已经知道，或是他已经想象过跟你在一起的一个状况了。所以他不去试，他不去实践看看，他不知道达成率有多少。但是他也忽略了一件事情，是以他的性格，他会一步一步的学习，一步一步的进步，会比他所以为的成果表现会更好。那他喜欢你，跟他对你的想象里面有一个很大的成分是，他希望能够跟你创造一个很舒服的生活品质啦。他也相信跟你在一起的时候，能够创造出那个还不错的生活品质。那然后他其实一直在比较远的地方观察你，然后很敏感的或是过度分析你的作为或是你的个性，来去套用到他未来在跟你慢慢接近的时候，你的反应他要怎么接住？那这一件事情，他在这一个过程中，他有慢慢发现说，好像不可以这样想，要慢慢削弱自己对这件事情的敏感度，还有对于自己有一点点觉得跟不上你、配不上你。然后因为他有发现跟你太不一样的这一个幻觉哈，然后这个敏感度很高，他会常常观察他跟你的不同哈。那这件事情，我希望他要把这个敏感度把它削弱了，而且他自己本质上也会削弱了，因为在他的分析跟相处，他发现说不可以这么敏感，应该要再更自然一点发展了哈。这是他内在个性的部分。那整合起来就是他这个人想事情会有一点过度理想化了哈。那他对于人生来说，他追求的终极目标是要一个舒服的生活。那他在人际关系相处上面的时候，其实他过度敏感，但他会常常警惕自己说，不要太过武断哈，敏感度要再削弱哈，要再更粗糙的、更单纯的去思考身上的所有各种感觉，然后这个是他现在还在学习当中的哈。好，那1号牌大概就这样哈，所以你大概知道他跟你的距离跟大概的时间了哈。最快这边有跳出讯息，大概就3个月，他会表达出一个比较靠近、比较明确的讯息，但是那个不是告白，那个可能是增加你们关系的熟悉度的一个很比较大的动作，会先做出来。那至于告白，我觉得照这个流程，照他的节奏感，我觉得半年内应该没有那么明确的告诉你说他想要在一起的这个啦，因为我看这里的这个流动还需要一些发展时间，好，至少到开门到能量整合这一段，我觉得几个月跑不掉哈。而且你们见面的频率，我觉得也不够高。那我希望他慢慢因为比较熟悉你，或是抓准你们的人际关系的一个范围跟出现的时间，我希望他能够创造一些时间更长，或是次数更多的一种相处机会哈。好，那就这样，这是1号牌的朋友哈，那要留意重复出现的讯息哈。那谢谢你来听，我祝福你。好，接下来我们来看选择第2号牌的朋友。今天的题目是他大概会何时跟你表达心意？哈，来，我会尽量以时间这个节奏感来帮你捕捉他的距离了哈。来，那5张先出来哈。好，先从核心看一下。基本上出现金币啦，现象都还不错，然后有水能量，有在铺陈，有在打基底哈，所以时间这里确实是没有说，但是我觉得他有表达一个你们两个的关系上确实是有让爱情发芽的那个方向，那一个环境，好，那个很好的培育环境是有的。好，那好，等一下。时间上，我直接先翻2张来看他给。好，等我一下哈，我看一下这个讯息。通常有的时候讯息给的时间点是离未来超过半年以上的话，会往回推。因为它有可能会是刚错过了一个不错的机会点哈。那如果真的看起来不像，会在更远，我才会帮你确定起来哈。
他首先这边可以看得出来，他跟你已经认识了哈，而且熟悉度这边没有很明确啦，但是他离你也没有特别远，他就是在附近环绕的人，这个也有。然后这边有说，可能去年上一个11月或是2个月前，已经算是有一个很好的表达心意的时间，似乎有表达，没有接到，或是没有表达，都有一个落空的感觉都有在。那再来可能就要等到夏天前、春天末的那一段时间，才会有一个比较好的机会做表达哈。来，我看一下这里，看一下哦，他这样子说的话，他那个进程如何？我看一下。好，看得出来还有一些人际关系要先创造好，或是你们的相处时间要去参加的活动，还有一些还要先出来后，然后制造一些蛮好的朋友关系之后，他跟你的朋友也不错哈，然后他会有好几次跟你比较好的对谈，然后然后更靠近你之后，有2个路线，一个是他会似有似无的跟你聊一些未来的东西，然后看能不能跟你达成共识。如果有达成共识的话，他当下就会会有一种邀请的感觉，觉得要不要跟他在一起，因为他会在一种他觉得你们2个是适合的方式的情况下。因为他前面会做了蛮多的试探，蛮多的跟你的对话，他发现说你们2个是合适的，所以他会从这个点去切入，告诉你说其实你们2个很适合在一起，所以要不要试看看在一起？这是一个。另外一个是有人已经看出来你们2个是适合的，然后把它说破了，不小心开玩笑说破了，然后就说，你们2个其实很搭，你们2个其实很配，然后点醒你，或是点燃了他可以开启这个话题的一个契机点，所以他就会开口讲，会有这2种状况会把它讲出来。那可是这一件事情发生前呢，这边有说还需要好几次的聚会，然后要有一些更熟识朋友关系会更熟识、更凝聚的状况之后，才会开始进入到这里所以可能还要有一些时间需要发展。那这边有提示好几个水能量都说，近期如果你有朋友的约会，尽量去，他会因为知道你要去而要出现，因为他想要创造更多了解你的机会，或是让你觉得他跟你有慢慢变熟、变靠近的机会。他心底上反射动作、直觉上有这样。为什么我说直觉上反射动作是这样？因为它是火能量、水能量跑出来，并不是土能量，所以它不是计划性的，他是觉得他不想错过你，所以他每一次常常会出现在你面前。好，大致上这个方向是这样。来我看一下现在这里。先看一下。圣杯2，61。好了，距离那一个可能会告白的时间点还没那么快啦，没那么快，但是还有一个没那么快，只占一半的几率，有一半的几率在说他可能有随时随地会随机的就说出来了。用一种比较冲动的方式就说出来，就看准了时机，看准了感觉不错，他就会立刻说出来。这个是有一部分的那可是我觉得，因为土能量一开始就做基底啦，所以我觉得他还是会在一个比较有把握的状况里面才会完整的说出来。如果是随机的方式说的话，有点可能像是用戳的感觉，戳你一下，看你有没有感觉到。他对你有意思，差不多是这个试探方式了。那如果你有感觉到，他就会觉得有成功了。那如果你没感觉到，那就没有了，会变成一种玩笑或什么，很淡那就看你的敏感度有多少了那从这里再去诠释的话，我觉得他随时随地都有可能在戳你一下，有点在暗示你他喜欢你，可是好像都没有那么明确。我觉得都没有那么明确，因为他自己也把它包装在一种朋友关系的友好上面。也没有那么明确就对了。好，我觉得这里又出现权杖6跟这里
你们的关系跟合适度很有可能会被朋友先发现。好，有些人就是敏感到看得出来你们两个还蛮适合在一起的，然后会用他自己的时间感跟他觉得的是一个很好的机会的时候，用开玩笑的方式，所以说是说出来。因为他不用负责任，他只是觉得感觉到要说，所以你们附近可能会有一种比较白目或是比较太容易嗨的朋友，会把他的这个观察发现出来。这件事情出来，就表示不止一个人觉得你们两个还蛮合适的，为什么没有试着在一起哦？哦，有这个讯息出来，来，哦，五啊，这个讯息不是我很喜欢提到的啦。如果不是那么明确，我通常不会提，就算我看到。可是我比如说今天这两张牌有在非常明确的位置，那我就点到一点就说一下好了哈。在你们两个进入互相喜欢之前，会有别的竞争者出现，不知道是喜欢你还是喜欢他，就这样，我就先点到这个程度。那至于这个竞争者能不能打动彼此的心呢，或是打动谁的心呢？我觉得这是已经确定的讯息，它不是需要再发展。我觉得这个讯息对我来讲是已经确定的，因为他在的这一个位置是比较无瑕的，哦，它有一种抵消。虽然他讲的是关系上的阻碍或什么，可是我觉得它是一个，他把它定立在是一个会有的事件，但是影响大不大或什么？我看一下这里，好。哦，还好，还好，没有什么影响，会有一些很特别的、有趣的感觉，但是影响不大哈。你们两个还是会回归到自己的路径上。好，你们两个其实已经对齐好。其实我看到这张牌的时候，我就已经觉得 OK，还好，你们俩会走在一个比较对的路径上。那再加上你们旁边的人会发现，这只是一个突如其来的一个分支，然后大家只会看看笑笑的这样子。好，并不会有强烈的一个竞争，反而会让你们两个的关系，或是提升他对于你的重视程度。如果是这个角度的话，那就表示你这边可能会有别的喜欢的人会跑出来，有一点点是因为我这边看到他在提升的某种力量是属于对方所要付出的哈。那我这边有看到这一件事，其实这个人的出现好像会增加了你们两个的话题聊天的话题，然后会让你们两个的关系紧密度会变更高，而且你们还有可能会因为这一件事情约出去聊聊，会聊到这一件事情，然后制造了更多的聊天跟相处的机会，然后其中还会聊到彼此的未来的爱情观的方向，而且会达到一个比较好的契合程度，有机会达到某种交集哦，有机会两个人的关系会达到某种交集。来，我看一下这里，这边给两张，好。你们开始比较接近的时候，会发现彼此有一些不为人知的点，很神秘、很吸引人哈。譬如说星座的小秘密啊，譬如说星座那彼此的一些小兴趣啊，一些小特长啊哈，坏习惯啊，或是一些特别喜好哈，会互相吸引住哈。那所以在这里，你们两个的关系其实还处在一种还有很多东西未开发出来啦。哦，那你们两个关系上真正的交集点，我觉得应该是出现在对未来的人生规划计划里。想要寻找某一种安定感，想要寻找某种价值感，想要寻找某种可挑剔又能够塑造的具体的未来。就是说，你们可能对未来的要求还蛮高的，对自己所想象跟梦想的未来的品质要求还蛮高的。那你们可能在这一点有达成共识，然后突然发现说两个人可以协力一起进行，或是两个人可以分享这一个旅程，发现这一个是可以。彼此是可以谈论这个话题的人，因为可能跟你们的平常一些朋友来讲的话，第一太难，第二可能没有熟悉这个部分的人，哈，想象未来的方向啊，譬如说想要住在哪里啊，想要住在什么样子的环境啊，什么样子的品味啊，什么样子的，其实有的时候光是无聊，就只是想要看一个居住的环境的话，就可以找到蛮有共识的人。有些人光看一个房屋的外观，样子，所用的阳台就可以找到一个共识。哦，你们两个未来在一起的时候，可能出去逛街的时候会看到别人做的阳台很摩登、很新，把老屋重建，窗户
阳台打通，不再用铁窗或什么，这些你们就会达到非常有的交集，甚至会看到别人外面挂的植物，会觉得说这个人很有品味或什么，或是用他刷面的一些砂石的墙壁或什么，都会觉得说这个人挑得很好，然后窗户用一些黑的灰的这种。反正这种方式，这个对你们生活未来想要往的方向说，这种比较细的东西，比较讨论说，在你的朋友里面，你们认识的朋友里面，可能没有办法达成那么高的共识，可是两个人却有，好像会有那这个东西会引发蛮多东西，就是觉得可以走下去，觉得未来有同一个方向，觉得好像价值，无论在情感上、生活上、家庭各方面、朋友相处上的价值感还蛮接近的。可是这个东西在这边就已经说了，要一次次的累积出来。那一次次累积，可是这个，如果你无聊，你可以去听1号牌，你好奇可以去听1号牌。1号牌有类似的情况，可是2号牌的节奏偏快，1号牌的节奏非常慢，2号牌的节奏比较快。快是快在你们所处的人际关系、朋友关系的节奏是比较快的，所以你们两个的人交集、对谈、聊事情的节奏其实算快。你们这组脑内，我觉得脑内会有一种高潮，就是脑内高潮，就是觉得这彼此的交集好明确哦，那个兴奋感，而且类似高潮，就是你们两个会对谈非常多有关于计划未来各方面，你们会有蛮多对于期待、期望、向往人生的这个话题，会有蛮好的交集会让你们两个慢慢的拉近。那从这个点，我看到有2个东西好像可以看一下3个东西你们彼此的差异，你们是否可以互补你们是否是彼此的镜子好，这边我都简单说不要讲太深。感情上的一些经验，你们彼此都有遇过类似的，所以在感情上的分享上面的时候，你们会有一些雷同的心得。那至于你们两个在互补上面，我觉得没有太强的互补你们倒是只是比较像是能够互相分享心情的人，但是没有互补的原因是因为两个人也没有已经有的经验可以互相解决，那只能变成一个聆听的状态了。那至于你们的差异，是用保健师来说，简单来说是没有差异。而且还有一些坏习惯是相同的，比如说爱睡觉是一个坏习惯，或是在某些事情的懒惰的这个坏习惯是一起的。譬如说煮饭、洗碗，两个人都喜欢煮饭，都不喜欢洗碗，这种方面会有所交集，那是雷同的。那这个部分也没有什么互补啦，但是久而久之就会习惯了。好，来这部分我再看看还有什么有趣的点可以看一下这个我想看一下。那你们其实未来相处上面的时候，有一些思考上的分歧、想法上的不同其实这里说都是一些幻觉，其实你们两个互相能沟通的能力很强。其实这边都已经看到了，你们两个其实在对谈上面的共识很强，所以即使有一些意见不同的话，再随便讲讲就讲开了。所以你们两个不太会有什么大吵，或是有一些纷争，或者什么裂痕，不太容易照得出来。你看这里这里在讲一个未来梦想的方向出现力量牌，它再次的确定你们对于未来的方向的思考跟计划向往是非常有共识的，而且两个人在一起的时候会那个想要执行实践，它的具体能量会慢慢的浮现出来。好，大致上这组我觉得除了还需要一点时间，关系上的建立变得更好的时候，才有可能会进入告白的阶段之外，其他部分相处未来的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没有什么太大问题。来，我们来深究一下这个人的性格方面这个我们都算是一种 service 的概念了，帮你再多了解一下这个人看看有没有什么差异。好，大致来看一下本质上的一些个性，然后只用3个点来看一下。那这个人其实他个性上非常正直他看到一些比较不好的事情、不公平的事情，或是朋友里面谁被冷落了，他都会去关怀、去关心那你说他讲话有点白目或太直吗？我觉得他会包含某种他已经理解到的正义会包含那个正义去讲一些他觉得对的话，所以你跟他相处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很多大家不太
敢讲出来的事情，他会讲出来，而且他有蛮强的能力可以承担下来。他也能够接受别人对他的不满、对他不喜欢，可是他会认为说，我已经很认真的去分析所有事情的对错之后，我才把我觉得对的事情讲出来，而且他也会努力做到对的事情。所以他有一些社会议题啊、政治啊、宗教，反正有一些社会议题、网络留言什么，他看到不对，他其实会去留言去跟别人辩论，会可能他觉得意见不合，然后他会觉得对方讲的不对的时候，他其实会有一些对谈，他喜欢辩论哈。当然，这件事情会发生在你们身上吗？会，但是我刚刚前面牌已经告诉你了，这里已经说了，看起来像是辩论，可是这可是处在一个幻觉、幻想、迷雾的位置，所以他告诉你说，其实没有，你们两个看起来好像在辩论，其实你们是在沟通，你们是回归到一种比较强烈的沟通方式。所以他对外跟对内是不同的方向，他对别人在这方面比较严厉，他对你其实有比较柔软、比较温暖的部分哈。那这边我们前面已经讲，其实在这边也可以看得出来，他这一个人对于人跟人的交流、沟通能力非常强，所以他在工作上面，他有整合每一个工作项目的能力，他知道每个人的擅长的地方在哪里，所以他跟朋友大家一起出去的时候，去旅行的时候，去海边的时候，去露营的时候，他都知道谁应该适合做什么事情，他会把它分配好，他会主动去告诉大家说，我帮你们整合好了这个，出去大家去做什么，就这样就好了，不用大家就是无头苍蝇一样到处乱飞这样哈。他其实有这一方面的能力，他其实没有那么喜欢做，他只是不喜欢慌乱的感觉哈。那再来，他很在乎东西的品质。即使是一样的东西，可以随意的买到，可是他会去比较看一下哈。比如说一样价钱的东西，他觉得应该能够挑到更好的，他会花一点时间去研究、去看一下，他会去挑一下。所以你跟他出去买东西的时候，他虽然不会乱逛、闲逛，什么都这样到处逛，他不是。他今天想要去特别买一个东西之后，你看他去买之前，其实他已经偷偷做一些功课了，然后他只是要到现场去做一些比较。那他看到一些新奇的新的事物看到的时候，他会先理解。不是说这个东西有没有这个价值，他会先理解品质，他对于东西的品质感觉非常敏感哈，因为他知道你跟他相处的时候，你会发现他知道什么是好东西，而这个好东西会适合什么价钱，他并不是对钱很在意，他是对东西的本质应该要有一点点什么公平，这出于什么？他前面的人的正直。所以他在这方面的观察力很强，他对物品的敏感度也很强，所以你会发现他用的东西都不会太差，他也会珍惜。所以可以从一个点可以发现，他对鞋子还蛮在意的，不是收集狂，可是他蛮喜欢看鞋子的，还有他用的一些物件、小配件哈。那这个还会再延伸到什么？延伸到他可能会喜欢照顾植物，因为它是一个物质上面又有一个活性的，它会成长的。这个是对于物质要求比较高的，它有一些延展分散出去的一些特别的个性啊。好，那大致上他的一些额外的个性就到这里，后来给你分享一下。好，那你期待一下哈，他这个人，我觉得在你能做的就是，有朋友出去你就尽量出去了哈，你也是算是给他制造一个他再出现在你面前的机会哈。这个我们最近在寻找新恋人的时候，非常常出现这个状态哦。其实这个百听不厌了哈，会一直不厌其烦的讲啦，你一定要去创造你出现的时间点，才会让喜欢你的人找到机会靠近你，也会让你去触碰到更多有机会喜欢你的人。知道哈，记得一定要有一个物理性的行动，你一定要让你的身体、身心灵 in person 的真正的出现在其他人面前，才有那个身心灵联动的作用力哦。好，那就这样哈，那不要忽略了在不同的影片上有相同的讯息出现哦。谢谢你来听哦，祝福你。好，接下来我们来看选择第3号牌的朋友哈，今天的题目是他大概什么时间会跟你表达心意？来，我们先用5张牌来看一下积极能量的发展哈。先看一下，好，一张一张来看哈。来，先看这里。快要了耶！以这个讯息来说是快要了耶。好像很多事情都已经到了饱和点，还不错，已经都看好了，节奏感啊、方向感啊，朋友的询问都有出现了哈。那而且还有一个很特别的事情哦，他会在一个可能初次跟你见面的地方
来跟你告白，他可能跟你说：“你还记得这里吗？我们以前来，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他会用这种地方来开头，他会使用一个过往的相处跟回忆来做一个开头，跟你想要跟你在一起。可我跟你说，这个人跟你的关系应该都已经还不错了，因为我发现他有一个非常强大的满足感跟满足点，还有一个自信点，建立他觉得可以跟你表达心意的节奏感各方面算是很近了哈。我觉得好像有3个东西我可以翻一下，我直接翻开。他已经找到你们2个相处之后未来的一个价值点，他已经找到了，所以他相信他自己可以说服你，跟他试着交往看看后，然后你们2个对于未来的幸福方向各方面也契合度也蛮高的哈，而且你们曾经有讨论过别人的爱情，或是对于别人的爱情状况，在聊天的时候达到一个共识，都觉得对于爱情的价值观应该要怎么发展，不应该要做什么事情哈。对一些比较模棱两可的爱情状况，谁对谁错这方面，你们都是站在同一边的，所以这方面你们算是很契合的。然后你们的相处上面，真正彼此吸引你们的是，你们2个有一种很强烈的熟悉感，而那个熟悉感来自于好像是一个认识很久的朋友，而且像是你们小时候已经失去很久的朋友的一个玩伴这样子。你们一开始认识的时候的契合度就蛮好的，所以选择3号牌的朋友，这个人其实离你不远，只是现在以朋友的角度跟关系去定义你们2个的能量比较强，但我觉得没有很难的，没有很难的突破点。这个我可以从这边看一下。都是2，各方面都是处在一种圆满契合该进行的，只是你们2个其中还有一些变化性，还有一些比较不稳定的状况，也就是说，虽然这里说已经到了一个不错的饱和状态可以告白，但是对方还在确定一些东西，那个东西确定完之后，我想他应该会有一个蛮明确的告白的时机点，等他抓到了，或是那个气氛到了。他就会，我觉得他会有表达出来。我来看一下他这方面对于这一个所谓的准备好、能量上准备好的一个讯息的流动，现在是走到什么位置了？再切一次，来抓这里，我看一下。这个蛮意外的发展是这个哈，我等一下再跟你解释。近期他对于要告白这件事情，虽然各方面他已经感觉到时机也不错，你应该更告诉他，可是他心里有一个不安的感觉，跟有一种熟悉的爱情的感觉正在打扰他。我相信他在内在心理整理之后，问朋友的意见之后，他有可能在跟你告白就表达前，他会问他朋友，他朋友应该会告诉他还不错啦，因为这边有一个支持力还不错。可他朋友给的意见会比较像是说，你要再想一下想清楚什么，你能给他什么。而不要只是一股脑的、很冲动的就告诉人家要在一起。你要想再远一点，因为你告白之后，如果对方接受之后，这就是2个人的事情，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事情。要怎么相处，要带人家去哪里，要对别人多好，相处之后发生很多事情的话，1年4季各个季节的一些变化、情绪变化，你已经准备好去接受了。因为有的时候这一份爱情通常有一种准备要告白、准备要表达心意的时候，都是一种你已经知道很久了，所以你的准备期会比较长。所以通常在这个状况里面，对方都会想比较久，他不是只是就爆发出来。有些题目他就无关告白，他就是第一天或一开始遇到几天就会在一起的，那个是不一样，不是在这一题。这一题就是前面会思考蛮久的，所以他前面才会有这一个流程嘛，才会想说你有没有想过跟这个人告白之后这是好的吗？还是只是因为喜欢想要去追求看看不一样，感觉不一样？今天这一题算是比较慎重的哈。那他有一些自我反省的过程了哈，所以他现在在处理一些自我判断的事情了哈，所以你再等他一下。我觉得各方面以能量来说算是好的了，没有什么好特别需要去犹豫太久的东西。好，好，心境上的改变，他需要自己突破哈。那其实你们2个人
能够相处式的交往的门其实是已经打开了，他必须要自己靠自己的一些冲劲跟勇气，或是一些义无反顾的心情往前冲到就可以了，不要想太多。那在旁边的有一些朋友可能会觉得，也是会告诉他说，就去告白就好啦，也是一种看好的角度哈。所以你这边可以期待一下，选择3号牌的朋友，如果你旁边有一个明确跟你感觉还不错的人，感觉也好像有爱情机会，那差不多是这个状况了。如果你选了3号牌却没有这个状况的，我觉得这一组比较硬。他一定是一个你感觉还不错的人，相处感觉还不错的，你们有一些交换心事啊，尤其有一个重点，你们对于生命的价值观，你活在这个世界上，或是你对人的帮助，你对这世界付出或什么，这种价值观你们有曾经讨论过，而且相处的感觉还不错。那这个价值观还有点联动到你们对于两个人为什么要在一起，在一起的状况跟什么，你们有很明确的概念，有这个人跟你讨论过这个，还有一些默契的。3号牌的朋友，这一次的讯息才会比较符合你哦。好，来，好，我总觉得我最近每次翻牌到第3号牌的讯息都会比较好诶，希望你们不会被这个影响到，以后都选3号哈。因为我跟你偷偷讲一件，有的时候我在翻的顺序我不会照1、2、3这样翻，我会跳着翻哦只是最近3号牌都比较顺。只是它很硬啊，它真的很硬，它有一些关键讯息啦，它没有到那个关键讯息，那这个讯息就不属于你。那至于这2张牌，我会说的是，你们之间有一个不错的契合，也就是说，如果你们两个有人表达要在一起，然后你们真的在一起，旁边有人会嫉妒，这个事情要注意一下哈，表示你们两个人之间有人也有别人喜欢啦哈，因为在这个讯息，我觉得它一个反的祝福，就是有人表面上是祝福，可是心理上又觉得说。没那么看好，但是我看其他的力量都觉得还不错。这个是属于一种额外的负面讯息，跟你们本质上没有什么特别的相关。那从一个比较遥远的讯息能量上看来，是有蛮强的力量在支撑你们往下走的啦。因为他从这种跳跃两个人感觉变了。两个人感觉有进化，然后跳跃到时机到了，时机到了时候，后面的持续性也延伸下来。它这个一连贯是一个很顺的，没有太多的阻碍。这张牌虽然有一些嫉妒或阻碍，它似乎我们可以把它视为阻碍，或是一些比较阴险或是负面能量，但是它的能量太强，它就只有水能量4，它不足以去对抗世界牌，再加上前后还有2张牌这种大牌的支撑，所以它这个能量是很小，它只是一种俄语闲话随便乱讲的。那一种很心思你甚至接受不到的一个概念，再加上整个通路里面，它是用世界牌来做一个桥梁通的话，表示这个门是笃定要打开的，所以你们两个相处要在一起，这个在某方面来说是势在必行的。只是这里这么多牌都要讲一件事情是，他现在就在那一个要开门的前面先停滞下来反省自己，这个时间要让他过一下，这个时间要让他过一下。好，我再看一下其他的哈，把这组塔罗牌一些分配好的讯息告诉你。来，讲一些差异，这个出现了哈，讲一些可能的，好，不错。那你们的相处上，未来你们是彼此能够化解彼此烦恼的人啦。好，然后在很多生活上或各方面，你们甚至有可能可以一起去创业或什么，因为两个都是彼此的贵人，你们能够互相帮助自己，可以发现彼此的专长、擅长所长，然后可以互相支援，这方面是可以出现的。那如果再更长远来说，基本上这边有定义到，即使你们两个不进入恋人，还是可以成为一个蛮不错的工作伙伴的。土能量所给予你们的生活保证度跟，我只能说这里有一个讯息啦，就是你还蛮适合一起工作的，就这样。我再看一下，但是如果你们两个一起工作，在关系上就会有一个比较大的改变，可能就比较不适合在一起，可能就只适合当工作伙伴，这个要有点小心。好，那
也 OK 啦，有看过很多情侣都这样哦，刚开始是爱情的方式在一起，就发现两个是适合做工作伙伴，所以慢慢的就变成家人或工作伙伴，就没有恋爱的感觉在，可是关系也不会打散哦，未来还有很多事情还可以一起合作。好，来，你来看一下一些流程讯息。好，这组很顺，通常很顺的都会讲的比较快哈。那至于一些缺陷，好像缺点各方面只剩下2个位置，我也帮你们翻开来看一下。也还好哈。一些真正会发现的2个人的极大的不同的点，都会在非常后面才发现，但是影响不大哈，因为它会因为各种的协调，这里的协调，再加上木运滋润的协调，各方面都已经还好了啦哈，就等于说你们2个人比较不想让对方知道的那一面，要到很后面才会被发现。但是在这之前，各方面关系都已经稳定，在被发现的时候，只不过是一种立体感的增加而已。好，那某些比较强大的变数上面，可能会影响关系的变数上面，能量也很小哈。大概只有可能是理财观念比较不同啦，或是家里的摆设啊，或者装潢啊、居住环境啊，然后一些家具的挑选，感觉上只是有一些些微的不同啦。但是生活的态度跟生活的节奏感大致上都是相同的，没有什么太多的问题。好，那这组就差不多是这样啊。那好，时间感也差不多是这样了哈。等他各方面都觉得好的时候，让他表示吧。好，反正他离你没有很远。来，我来给你一些他的性格上的线索，好，让你去捕捉一下，让你去对照一下，是不是你想的那个人？好，来，一般我翻3张，我这组给4张好了，我们来抓比较多哈。好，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哈。其实这个人，性格上，其实这个人还蛮神秘感的。他有很多看起来好像需要可以挖掘的事情。他本身还蛮像你所认识的很多的天秤座的那种性格，感觉很多事情很神秘，好像有一种比较阴的能量在跟着他。那个是那一个他的魅力的所在哈。然后他对于快乐啊、愉悦，大家一起出去玩的欢乐的品质要求还蛮高的哦。他就会觉得说，去到这边就，比如说去今天参加一个 party，他就要开心。如果有很多不开心的时候，他就觉得这个分数还蛮低的。比如说他大家去一个地方，过生日，他就会去看一下那个场合适不适合大家一起过生日什么。他就觉得如果不太搭配的话，他就觉得说，这个快乐的塑造方式品质就会偏低哈，应该找到适合的环境跟大家一起热热闹闹的玩在一起，这方面他要求还蛮高的。可是他内在有一种很像类似双子座的个性，就他有一种随遇而安哈。如果大家都开心的话，他也就开心，他不会要求。他也不会要求太多。那他这个人也有一点点独来独往哈，看起来像很合群，可是他比如说跟大家玩的时候，他要走之后他就会走，好，他要走就要走。然后大家去哪里的时候，大家在玩的时候，他也不会特别去觉得说他该不该出现，才问说要不要去。他就觉得说他想去，他就会告诉你说他想去，他就会出现。主要是因为他的个人魅力跟表达各方面都还蛮如鱼得水的，还蛮也不能说八面玲珑啊，就是他跟大家都还蛮好的。主要是他这个人有很多值得大家学习的地方，就是说他对自我的要求很高，然后他也不会添乱，他也会整理秩序。然后你会发现这个人各方面对自己的要求很高之外，你会发现他对自己的整理各方面的外在各方面整理的也不错。然后他对于自己的礼貌啊、厚道啊、待人处事啊，比如说该做的事情跟朋友的关系的维持，该去的生日啊，要送的礼物啊，要有一些打招呼，这些很基本，他都会做得非常完善。他不会去特别觉得说你跟他的关系好不好，他就会觉得说你跟他的关系有建立起来，他就会去保持这样。他会觉得跟大家保持一种比较稳定的关系，这方面对他来讲也是一种自我要求，他把它包含在自己自我要求里面哈。我再看一下这些。那如果你要用星座来说的话，我会觉得他会比较偏向他算是很有规矩、很有自制力、
很有自己的时间表，但他又希望整个状况是偏浪漫一点的，有一点点的变化，然后塑造的比较漂亮、比较美丽，也偏向一点双鱼座。所以你觉得他有一点摩羯座，有一点双鱼座，又觉得他好像有很多自我的规则，可是他又对于很多东西，他又会有一些美丽的幻想，然后又很像天蝎座哈，用星座来比喻，大概是这样子。所以你会觉得他内在有一些搞不懂的东西，到底这个搞不懂的东西是像天蝎座的神秘感呢，还是像水瓶座的那个捉摸不定？他就会一直有这个状况在，所以才会塑造出来他这个人的个人的感觉是非常独立的。好，那你会发现说他人很独立，个人的思维都很自我，可是他又对大家很好，他又很关心个人，好像他又知道每一个人的事情，所以他才会产生一个很吸引人的状况，好像跟他相处在一起有很多的惊喜，又听到他很说什么，然后他又会创造大家愉悦的状况，所以跟他相处起来，他的人缘其实还算不错。好，他也不是让大家都追着他跑的那种人缘不错，他是跟大家的互动都还不错，所以他这个人算是蛮有立体感的。但是你会感觉到那个夜晚的力量、阴的力量、神秘的力量比较强。好，这就是他个人内在的塑造的特质。然后大概就是这样，你可以去思考一下，跟你想的那个人有没有对照起来。好，那这就是3号牌的朋友哈，记得在不同的影片会有相同的讯息，你要留意一下哈。那谢谢你来听，祝福你哦。